接下来我们要来看到的是缅甸的军方突袭 KK 园区这个大动作。今天我们会来看到是上演逃命潮，上千名的中国人逃命的画面在网络上面曝光。另外呢 ，SpaceX 被这次诈骗园区拿来做使用也被封锁了。不过呢，这一次这个反诈骗之所以成功，根据缅甸军方的说法，是因为中方力挺军政府。不过呢，缅甸的内战现在是否再次燃烧？今天我们会一起的来做关注。好，震撼的画面曝光了，就是缅甸军政府呢，在22号这一天突然间是闪电突袭，哪里呢？就是妙瓦底 KK 园区了。当时他突袭之后，就可以看到成千上万的工人从这个 KK 园区里面冲出来，这个画面当中还包括了上千名的中国人。那有人是背着行李，有人开车啊，有人骑车挤上货车等等。这个画面就是有人挤上货车然后逃出这个 KK 园区，现场的混乱度是非常高的，有人形容这像是战区大规模的一个撤离行动。好，有一些比较具体的数字了。缅甸军方说，这一次的扫荡呢 ，KK 园区一共是拘捕了2198个人，也查获了30套是来自于星链的设备。泰国官员也证实了，还甚至呢有超过600人从这一次的扫荡当中的 KK 园区逃离，并且就这样子越境进入了泰国。SpaceX 也证实了说，在他们发现有这个缅甸的这个诈骗集团使用他们的星链之后，他立刻是断了2500个装置那缅甸军政府发言人则是说呢，指控说克伦民族联盟最高层有卷入在 KK 园区的诈骗项目里面，所以大家也在看说是不是军政府想要去动这个反政府军，所以才会做了今天这样子的一个动作，还是这一波突袭真的只是想要打诈骗集团？汉庭怎么看？绝对不能单纯认为政府去打诈骗集团这么简单因为在当地的克伦邦其实是3足鼎立、3股势力。第一个当然就是缅甸的军政府。第二是与军方若即若离的克伦边防营但其实它才是跟诈骗集团比较有关的。对，那再来是长期跟中央政府对着干的克伦民族联盟。那现在呢是军政府说其实是第3个人干的，但是这有点指鹿为马，因为大家都知道跟第2个克伦边防营比较有关。那为什么他要偏偏去讲说是这个反对他阵营的人干的呢？当然就是在搞认知作战，就是希望能够把一切的罪都怪到克伦民族联盟，为后续的军事行动来作为铺垫。所以这不仅仅只是单纯打击诈骗集团，还包含了第一个，它转移国内的一些矛盾。因为目前军政府呢，在非常多的战线上都面临到了这所谓的民主同盟军的这个反对派的武装军事压力，所以呢，他透过高调来打击国际公认的犯罪窝点，自然就能够把公众的视线转移到这从军事的失利啦，转移到他的这个我恢复了政治秩序上面。此外呢，他也打击了反对派的武装的经济命脉，所以他发言人直接说，是这个民族联盟干的，说他的高层涉及了相关的诈骗。那为什么呢？就是后续我就可以针对这个阵营做出更多具有正当性的攻击，甚至呢是军事上的行动，并且削弱了他的声誉以及经济的来源。再来最简单，也是要回应国际的压力。毕竟诈骗集团祸害全球，不仅呢祸害中国大陆啦、泰国啦什么的，那台湾也是非常多人受害，也就是在缅甸这里面都有连线得到。所以自然而然，军政府展现了一个态度，我就说我是有能力来解决我们的秩序，我是有能力来跟世界各个国家合作，大家还是要来支持我们军政府，大家要相信我军政府能够有解决问题的能力，所以我军政府还是好棒棒的。因此，他是透过这个事情来向国际也争取相当话语权。这次军政府透过打诈除了建立威望，也是在打击反对派。那另外一方面，我们看到除了军政府从陆地上面去做着手，我们看到星链也被断了嘛。那如果从陆地再加上太空联手，真的能够这一次就会彻底的把诈骗园区给剿灭吗？张将军怎么看？我认为没有那么单纯，我认为只是避风头而已。因为这些电诈集团呢，都是内神通外鬼，让他们能够吃骗喝骗那么多钱，他骗了现在现金就有超过100亿人民币，看那么多，你看他这个诈骗电诈集团呢是万国公敌，那怎么会成为万国公敌？因为一定有人在包庇嘛，因为那个政府军也在拿钱啊。是这个样啊。现在就是他们做了这些事情，对了，抓了人，对，抓了2000人，没有错。然后呢，也扣了这些相关的机械设备，30套30组，30套总共2500组，你就知道有多少了。也把星链关掉 ，Starlink 关掉。
这没有错。但是人家会化整为零呢？你以为电诈集团那么笨啊？很聪明的人都一样被骗，这天知道电诈集团有多么的厉害了，对不对？他就这些，他的脑筋他会去转，就让你感觉到就弄假成真，就是信以为真，然后钱就被骗了。他一定很厉害的，哪那么容易就消灭了电诈集团呢？他现在可能先避风头，我认为他转到地下。你看那果敢的刘家，如果刘家的话，他是为什么刘家他为什么会有那么多的武装部队那么多？他有钱啊，有钱就去武装他。买无人机、买坦克，他都有是这个样，所以他盘踞在山头，变成一个小山头，变成一个地方势力，盘踞一方，变成一个好像类似军阀一样。但是为什么那么厉害？有钱嘛，那有钱怎么来的？难道他一个人就可以这个包山包海吗？没有，我认为这个是有猫腻的，是有跟官方勾结的，有内神通外鬼的。所以我认为感觉到好像一时看好，但是我认为并不乐观。暂时转入地下，化整为零。到时候又复出了，这可以转移阵地的，暂时避风头，等到风头过了之后又死灰复燃。我认为要消灭电诈集团并没那么容易。好，不过就是暂时的消灭，但是有人就认为说，这一次至少可以做一个暂时的消灭，是不是因为有大陆在后面去做支持呢？尤其是针对空袭现在军政府说呢，已经拿回非常多的领土了。那 BBC 也做了一个揭露，说大陆是怎么样帮助这一些军政府的呢？就是因为有大陆的帮助之下，这个军方才能够强征6万青年从军，并且配备是来自于大陆的，不管是数千架从大陆购入的无人机，或者是这个叫做炸弹滑翔伞。那其实中国要帮助这个军政府，其实有据可循。在8月的时候，王毅就说过了，中国反对缅甸生乱，更是支持军政府在年底的这一场选举。所以这场扫荡的行动是否也是中缅合作的一个新起点，也是要我们持续做观察的。那中国到底为什么要支持缅甸军政府？杨老师又怎么看？其实我们看，大概已经有4年了吧，2021年开始，三方的反叛军在缅甸北部取得了这个胜利之后呢，那个时候军政府似乎好像一蹶不振，可是事实上后来并没有往这个剧本发展。那军政府其实并没有想象中就是溃散，那他其实也继续在征兵，然后呢，针对自己内部也在做，就是说这个等于是压制。那另外这三方的这个反叛军呢，自己处不好，然后又牵扯到诈骗集团，对这个情况变得越来越严重。所以中国大陆在那个时候开始第一个，它针对边境就做严格的管制，尤其是军民两用的一些物品就做严格的管制，而且不会去介入到任何一方，不管是反叛军还是军政府。那这个是中国对外政策，即使是跟他的邻国，即使是在这里面有诈骗的这个事件，但后来诈骗事件发展的越来越严重的情况之下呢，军政府的反击开始就出现。所以你看到最近是特别在这个角梅镇这一阵子，那针对的就是德昂民族解放军，他就夺回过去这个德昂民族解放军几个月来所占领的角梅镇，那军政府大概在3个礼拜之内就拿回来。当然这里面有提到的一些就是无人机的使用，不过这个当然也就跟中国大陆的政府的政策一样，你自己内部的事务其实我不积极的介入，可是呢不能影响到我边境的安全，我会做一定的军民的或者是物资的管制，避免介入到你任何一方。但是如果你内部里面有影响到我的边境安全，甚至诈骗事件影响到整个社会的，那我就不允许这个情况继续的恶化跟提升。那当然，哪一方能够有效的处理现在的这个秩序，尤其本来就掌控整个缅甸的军政府，就得到了大概间接的大陆这边的就是支持。是好，那我们也继续请教厉将军又怎么看？因为这一次其实有用到大陆的无人机跟它的炸弹滑翔伞，这个是关键嘛？那缅甸未来的内战走向，也请将军带我们看。为什么中国要支持缅甸军政府？到缅甸来讲，中美经济。中缅的经济走向对中国太重要了。我们知道缅甸下面有一个叫皎漂港，中国在那边已经租借了99年的使用权因为它可以避开马六甲海峡，所以对中国来讲，缅甸这个地缘上面是非常重要。那中国在这边投资也很多当然，缅甸这个地方由于各军阀的势力割据你不容易掌控。尤其是说，在2021年这个米昂莱夺取了这种政变，夺取了政权之后，事实上他没有办法掌控到整个缅甸的全境，甚至于他还纵容一些边境来讲这些诈骗。这个集团这个去诈骗
得到钱以后，是不是给他一些好处？我们是存疑。第一个，我们看到最先的时候是中缅边界上面所谓的这个名家4大家族在那边诈骗，然后中国就动用这个扶持的所谓果敢三兄弟，把这个名家这个四大家族把它灭掉。灭掉以后，当然那是在边境，那这次是跑到妙瓦底建立了KK 园区。那妙瓦底离中国边境比较远，中国不能派军队到这边来灭嘛，你等于说派军队进入人家的国境是有问题的。那它旁边刚好这条河，河的右岸是这个泰国，左岸是妙瓦底。然后这些诈骗集团，你去这个打他，他又跑到泰国，那泰国这个没有事了，他又跑回来。我们甚至于怀疑说是这个泰缅，包括闽安来或泰国底下的一些地方的势力，是不是有从中得到一些好处？所以这些诈骗集团可以在这边生存。好，那现在我觉得机会来了，因为缅甸军政府那个时候被果敢这个4大家族打得快抬不起头来了。那在闽安来大概也抬不起头。这个时候，大家我替大家回想一下，你知道妙瓦底这个 KK 营区谁在经营的？你知道吗？就是他的边防军司令、边防军指挥官呢，叫这个叫做这个索其都。我想各位还有这个印象。他本身是缅甸派他的任官的一个军官在那边当边防司令，但他的太太、他的小孩就担任 KK 营区所有的经理啊，或者是这个管理员啊，或者是这个财务管理，都整个家族在经营这个妙瓦底 KK 园区。那主谋者不可讳言就是索其都本人。那索其都难道你跟这个闽安来难道中间没有任何挂钩吗？所以这个态势很明显。那为什么现在闽安来愿意用他军政府去打索其都？我觉得最后就是中国力量介入了嘛，因为你那边来讲，你别的地方被打得差不多，那闽安来为了维持他的治权，为了维持他的统治权，他必须要向中国低头。然后在中国低头，中国就支援他很多的武器，比如说是无人机，或甚至支援他一些相关的费用，让他可以募得所谓的6000万的年轻人去从军。那闽安来条件当然要讲好，条件就是你去把这个妙瓦底营区给我灭掉，因为这个诈骗集团，对我们这个中国很多的老百姓造成很大的伤害。当然，我觉得这次成功的机会是很大了，因为来讲，第一个来讲有军方力量，有中国背后力量的支持，然后闽安来又自己主动来讲，愿意去用军队力量去剿灭。这个是上策。如果中国军队自己不能介入，那一定用缅甸自己去打。那果然是上策。第二个来讲的话，我们看到包括它的星链网络被断掉以后，那可想而知它如果没有网络，它也不容易实施诈骗。第三个，我觉得泰国那边也必须要配合我们看到贝东塔当初就是承诺要对这个妙瓦底营区实施来打诈，以挽回它泰国的国际的观光形象。所以我觉得在这种3股的力量之下，很可能这次KK园区很可能会被灭掉。但是我们也有在后续观察了，那主要是闽安来还有地方的势力是不是愿意全力打诈？那中国的力道够不够？那我觉得这个关系到中国在缅甸地区的不管是经济或者是老百姓权益的问题中国一定会全力以赴的。好，谢谢将军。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